养车的使命是让养车更简单。现在呢，途虎养车已逐步发展成为中国领先的汽车消费者服务平台和后市场行业的解决方案提供商。现在途虎养车覆盖了全国20%的车主。从我个人理解，客户体验就是让客户满意，无论从订购到安装再到售后等等这一系列环节，我们都需要让客户满意，这也是我和我的团队不断改善的一个目标。在我们途虎的电话平台体系下，有私有化的部署解决方案，比如说像 Genesis， 也有像公用化 SaaS 客服平台的解决方案。使用下来呢， Genesis 平台是很包容的，很开放，而且很灵活，它可以满足我们公司长远的一个发展方向。我们目前呢，还是用了 Genesis 当中的语音的解决方案。我们是去年年底上线的 Genesis 平台，然后呢，我们还需要与 Genesis 保持一道，然后逐步完善这个体验流程，逐步完善这个系统的功能。从今年年初以来，像客户会对我们反馈说，服务态度好，效率高，很周到，能够从客户的角度出发去考虑问题。我觉得呢，我需要和 Genesis 一起保持这种沟通。随着现在消费者日益的数字化，品牌营销、销售和服务之间的界限已经变得越来越模糊，我们也逐渐认识到管理每个客户触点的战略效益。同时，我们也希望为我们的客服人员提供一个更舒适的生活环境和工作环境。所以呢，我们在近期呢也开始了在家办公这样一个灵活的工作方式，就会让我们的排班、我们的现场管理变得更灵活。在与 Genesis 的沟通当中，让我体会到了 Genesis 的技术是非常专业的，而且能够站在我们业务的立场上去分析和解决问题。我觉得能够与 Genesis 保持这种沟通是非常好的。